我是天地间最后一只九尾狐，被心爱之人硬生生杀光我的9条命。重生后，我决然投入了他人怀抱，他却跪在我面前求原谅。前世临死前，我贵为大周皇后，却被皇帝绑在高高的祭台上，只因我是九尾狐。他为了给心爱的贵妃治病，不惜扒我狐皮，刨我腰丹，剜我玲珑心。我用手捂住胸前的血洞，疼得撕心裂肺。他说出的话却冷到了极致。能不能别装了？你不是有9条命吗？我全身妖力散尽，身后狐尾显形，只单单一条尾巴无力垂落在地。玄彻瞳孔骤缩，呆愣一瞬，颤抖道：你怎么只有1条尾巴？我看向疯癫的他，咬着嗓子嗤笑：轮回万万次，为救你只剩下这1条命了，可这次却是你亲手害我魂飞魄散。弥留之际，我竟看到仙界高高在上的天孙殿下将我紧紧抱在怀中，他的手抚摸着我的伤处，满眼心疼。闭眼那一刻，我看到灭迹红着眼将2人面纱亲吻在我额间，再睁眼，我竟然重生了。我拒绝了玄彻，而选择了灭迹。小镇拜堂成亲，日子幸福美满。成婚第2年重生后的玄彻竟跪在我面前求原谅。我早已对着天地起誓与灭迹死生不弃，可他却将前世害死我的女子带回了家。这天，姻缘树下，漫天红线绕在我身边。月老第3次抬手掐诀，可我脚下的红线却丝毫未动，甚至愈发坚韧。雪恋，你与天孙殿下的姻缘红线，连我也没有办法干涉。他对你用情至深，只怕是4海8荒，再也找不出第2人了。老者起身，不再尝试施法，反而皱着眉看向远处彩云之上高高矗立的繁华天宫。闻言，我只觉得可笑无比，他都将我妹妹带回家了，当真还爱我吗？拿出那枚假死丹，我眼中闪过一丝犹豫。向阎王讨要时，我心绪很是坚定，可现在思绪流转间，我已经站在了家门前。刚进正堂，就看见灭迹竟将我同父异母的妹妹，一只杂毛狐狸云灵搂在怀中，甚至还将我们9尾一族至宝转生镜拿在手中玩弄。我不假思索，直接上前索要，把东西还给我。云灵看到我的那一瞬，吓得一把抱住了灭迹的脖子。灭迹似是没有看到我伸出的手，反而轻轻拍在袁灵身上安抚她。云儿，没事吧？袁灵转过头，早已经红了眼眶。无事，只是雪恋姐姐忽然大声，吓死我了。灭抬眼看向我，蹙眉不耐。看到灭迹安慰她的手，我压制住心中的怒火，故作淡定道：灭迹，你给我松开他。我9尾狐的血脉之力什么时候能把杂毛小狐狸吓成这样了？袁灵先是看向灭迹，发现对方没有看他后，这才恶狠狠瞪着我，眼中满是屈辱愤恨。灭迹此时轻蔑开口：你命好，生在青丘，若是云儿出生便是9尾妖狐，只怕比你强大100倍。我诧异着抬眼看向他，他的眸中除却冷血狠绝，竟有一丝怜爱，可触心的痛感还是从心口传来。我缓缓伸手摸了摸，苍白玉指狠压在上头，都掩盖不了那痛意。袁灵伸手抱住灭迹的手臂，娇柔道：传闻9尾一族至宝转生镜可以将9尾精血转给他人，你让姐姐把9尾精血让给我好不好？灭迹反手在云灵鼻子上刮了刮，看向我的眼神却异常冰冷。他本就只有1尾了，精血也是白费，他若是不给，我便给你抢过来。眼泪夺眶而出，心口处冷到发疼。我颤着身子，用手指着他，那我偏不给他。灭迹，你还要为了他与我动手吗？闻言，灭迹闪身上前，伸手一把掐住我的脖子，咬牙道：那你可以试试，你还在守着你那狗屁青丘的骄傲，青丘早就被灭了，你不过就是丧家之犬而已，少在这里给我装。说罢，他催动法力，我亲眼看着他将我4经8脉处精血用转生镜吸走。不，
不要，灭迹，算我求你了，还给我。刚刚说完，他抬手一道结界将我困住，我无力拍打在上面，只能看着他将精血缓缓融入云灵体内。我痛苦呼喊，不知过了多久，我身下早已被血迹浸湿，只能任由疼痛将我包裹。云在此时睁开了眼，欢喜地抱住灭迹的腰身。成功了，我是九尾狐了，我的血脉终于不肮脏了，我再也不用时刻羡慕姐姐了。灭迹哥哥，你对我真好。闻言，灭迹揉着声音替云灵高兴。我看着欢喜的二人，脑中忽然想起了月老的话，这份爱哪怕跨越时间，为天道所不容，也始终存在。可这分明是骗唬的，他不爱我了。可我没想到的是，他竟然会为了云灵做到这种地步，不惜夺走我最珍贵的精血。心好难受，像是被人放在火上炙烤。云灵忽然抬脚来到我身边，雪恋姐姐，我和灭迹哥哥成亲，你会来祝福我的对吗？成亲？我脑中似有惊雷迸发，强撑着身子站起，气得瞪大了双眸看向一旁的灭迹。灭迹，你竟然要跟他成亲？那2年前我们在此处的誓言，我话还不曾说完，便被他打断，张口的话更是冰冷无比。我从未娶妻，唯一的妻便是云儿。我直勾勾看着灭迹，他却不愿再施舍我一个眼神。我突然感觉眼前的一切都无比荒唐，让人胸前闷闷的难受。云灵站在灭迹身后，葱白玉指玩弄着他的墨发，得意一笑。雪恋姐姐，你就去吗？你要是不去，我在天宫都没人解闷了。我愤恨出声，我不会去的，你们死心吧。说罢，我只感觉喉头腥甜，一口鲜血喷在地上，我晕了过去。恍惚间，我看到他乱了阵脚，匆忙向我跑来。再次睁开眼，我已经躺在了天宫，四周被他布下结界。我触摸着眼前的结界，只觉得离谱。他都要与云灵成亲了，为什么还不肯放过我？既然如此，那我偏要离开。我不断拍打在结界上，爪子拍累了，便换成人形，继续用脚踹。刚想要硬闯，不料下一瞬，云灵竟然穿着一身烫金火红凤袍走了进来，在我面前张开双臂，得意道：姐姐，从前在凡间，你堂堂皇后斗不过我一个贵妃，深爱你的玄彻却爱上了我，将你折磨致死。现如今在天上，你还是斗不过我。灭迹当初那么爱你，还不是成了我的夫君？放心，我会留着你的小命，让你看到我风风光光登上天后那天。我不愿去看他这副得意笑脸，冷淡开口，说完就滚。云灵得意的表情皲裂，脸上满是愠怒，身后9条赤色尾巴显现。够了，雪恋，你现在才是那个废物，少摆出一副高高在上的姿态，恶心我。我闪身躲避，想要释放法力，却发现都是徒劳无功。只因我被灭迹拿走了9尾精血给云灵，导致我妖力锐减。云灵看着我无力挣扎，嗤笑道：曾几何时，我便是这样任人欺辱的，可现在我将高高在上的9尾狐踩在脚下，看着这般纯正的血脉在我这个杂毛狐狸面前垂死挣扎，哈哈哈。他一招将我打倒在地，抬脚踩在我脸上，用力碾压。我挣扎着想要起身，却被他用妖力死死压住。云灵再次掐诀，我匆忙从口中引渡出妖丹，准备反击。谁料他嘴角扯过一抹恶劣的笑，忽然倒在地上，将刚刚凝聚出的法力打在自己身上。下一瞬，灭迹快步走了进来，一眼便看到了倒在血泊之中的我。他眉头紧锁，想要踱步上前，却被云灵娇弱无骨的声音唤醒。他捂着刚刚被打到的小腹痛哭：灭迹哥哥，姐姐说她还是忘不了玄彻仙君，我好言相劝，不料姐姐竟然掏出妖丹对我动手。我捂着胸口，
痛得快要窒息，全身骨血像是被生撕一般。可在听到云凌这番言论之时，我紧紧攥住手上腰单，强忍着身上的痛，手指着他质问：你还在颠倒是非？我精血都已经被你抢走，怎么可能会伤了你？够了！灭迹不耐烦般打断了我，他看向云凌，满脸心疼。我相信云儿，这件事说到底还是你不对，受伤也是你活该。云凌扯着他的衣袖撒娇道：我好疼，衣裳也破了，姐姐要陪我才是，那颗腰丹就不错，顺便作为姐姐送我们的新婚贺礼，怎么样？我瞳孔巨震，攥紧手中腰丹，警惕地看着灭迹。灭迹在看到我眼中的警惕之后失了神，他眸中竟闪过一丝犹豫，可下一秒我的腰丹竟朝着他飞了过去。我连忙伸手阻止，不料袁灵掐诀朝我打来，我闪身躲过，却只能挣扎地看着腰丹离我渐行渐远，最后停在了灭迹的掌心。他面上已经恢复了以往的清冷孤傲。我亲眼看着辛苦凝聚了数万年的腰丹被灭迹双手奉给云灵，他冷冷看向我，薄唇轻启。若不是因为你，云儿怎么会受伤？这颗腰丹刚好为她疗伤，只是一颗腰丹而已，没了再修不就行了吗？灭迹蹙眉看我一眼，随后搂着云灵转身离开。我的眼前越来越模糊，愈发感受不到身上蚀骨的疼痛了。我又一次晕了过去，闭眼之前，我看到刚刚离开的灭迹闪身来到我身边，将我抱在了怀中，眼中深情不减，似是回到了刚刚与我成婚之际。我做了一个梦，他揭开我的红盖头，红着脸看着我发誓：雪恋，我会爱你，永生永世，不离不弃。我们像是人家夫妻一样生活，他种田，我下厨做菜等他回家。我笑着问他不去当天孙了吗？他耳间泛起一抹薄红，话都说不清楚。我只想和你待在一处，才不去当什么天孙。我没错过他脸上任何一处情绪，他是那样的真诚。我那时以为我们这样便是一辈子，抛下一切，关起门来过自己的日子。可袁灵那张脸又一次出现在了我的面前，他身边的人换成了灭迹，两人皆是冷眼看着我。深吸一口气，我被惊醒了，身旁早已无人。我踉跄着走到门前，发现灭迹布下的结界竟然消失了。我来不及多想，直奔南天门。我要逃离这座牢笼，可当我赶到南天门时，却发现周围天兵全都围在一处，中间那道身影极为熟悉，竟然是灭迹。只是此刻的他浑身是血，恍若是从罗刹地狱中出来。更让我震惊的是，他那头曾经飘逸无比的一头墨发竟褪去了颜色，居然全然变成了灰白。伴随着他一步步走来，神血洒满了天路。下一秒，我们四目相对，他眉头猛然一皱。雪恋，我踉跄着后退，直到退无可退，他忽然在我面前倒了下去。我下意识抱住他，可最终还是缩回了手。他的身子重重倒在地上，脸上扯过一丝苦笑，嘴里呢喃着：雪恋，对不起，原谅我。此刻，我似乎看到了那个刚刚和我成婚时的灭迹。我连忙跪在地上，哭着喊着他：灭迹，你怎么了？我匆匆跟着医者来到了紫霄宫，焦急在门外等待着医者的消息。好在没有大碍，我深深松了一口气，轻轻抓住他的手。3天3夜，衣不解带。我再一次将要喂到他嘴边时，他才悠悠转醒，看向我，缓缓开口：怎么是你？云儿呢？他的脸上再一次冷漠至极。我端着药碗的手顿住：你之前说的对不起是什么意思？他动作顿住，撇开眼看向一边，沉默良久。袁灵娇媚声音从殿外响起，灭迹忽然眸色深沉，将我一把推倒在地，手中药碗打翻。袁灵走了进来，赶忙来到灭迹面前，查看他身上的伤势。我看着两人恩爱模样，转身头也不回地走了出去。
因为我知道这是我唯一可以逃离的机会了。我用最快的速度朝着南天门而去，可很快我就停住了脚步，只因远处一道熟悉的身影由远及近，那身影正是本该在凡间坐着九五之尊的玄彻。只见他此刻却站在一层风干的牛皮之上，向着南天门飞来。即便不是重生之后的第一次见面，可一见到玄彻时，我还是会想到前世他把我绑在祭台上的一幕幕，忍不住颤着身子想要远离。可下一秒，他便看见了我，神色激动的想要冲过来，但很快便被看守天门的侍卫拦住。我乃是无极殿玄彻仙君转世，还不快放我进去！玄彻仙君，若是你要硬闯南天门，就是违反了天规天条，那你之前万次轮回便通通做不得数了。玄彻只是呆愣一瞬，便坚定道：只要能带回雪恋，即使重新来过，历劫万万次，我也愿意。说完，他便跪在天门外，朝着我，两行悔恨泪水落入云层。雪恋，我知错了，前世是我对不起你，只要你能回到我身边，即便是万里江山，我也可以舍弃不顾。雪恋，求你原谅我。只因不想把事情闹大而引出灭迹，影响我的离开，我走过南天门，径直的来到了他的面前。玄彻，放弃吧，这一世我已经跟你说得很明白，从此我不想再和你有半分牵扯。玄彻一把拉住我的手，央求的看着我。不要，雪恋。我话还不曾说完，便听到了身后天兵喊殿下的声音。我转头，只见满目厉色的灭迹大步流星的走了过来。雪恋，看到我和玄彻站在一处，那一刻我竟从他眼中捕捉到了一丝紧张。因为他这么紧张，我下意识用力挣脱开玄彻的手。灭迹，他却快步走上前，死死抓住我的手臂，对我吼道：你把云儿弄到哪儿去了？我蹙眉看着他，放弃了要解释的心，正想告诉灭迹我并不知道他的云儿的行踪时，袁灵竟然衣衫破碎的跑到了南天门。周围天兵纷纷被这一幕震惊了。袁灵跪在我面前，朝我接连磕头：姐姐，我错了，我不该妄想天孙殿下，求求你不要再让人把我扔下诛仙台了。周围天兵皆是一惊，纷纷开始窃窃私语起来。我连忙大声解释：我没有。灭迹眸中狠厉地打断了我的话：雪恋，我没想到你竟如此恶毒。他高高扬起手臂，就在这巴掌要落在我脸上之际，玄彻挡在我面前护住了我。他眸中闪过一丝暗芒，上前将云灵一把抱起，不再分我一个眼神，只留下一句：你真是令人作呕。便抱着袁灵离去。我被人带回紫霄宫时，都还没有反应过来，路过正殿时，却听见了两人的对话。云灵啜泣声音传来，只听灭迹焦急道：云儿，有我在，已经没事了。我没想到姐姐竟然想要我神魂俱灭。灭迹哥哥，就因为我是杂毛狐狸，姐姐便这般看不起我吗？灭迹安慰他的声音异常温柔：别怕，既然他想要你死，那我便助你成为真正的九尾狐。成为真正的九尾狐还差最后一步。灭迹哥哥，你会帮我的对吗？灭迹语气顿住，随后坚定道：自然，等我将他的玲珑心挖来给你，你便是真正的千秋后裔，再不会被人嘲笑了。灭迹哥哥，你真好。刹那间，我死死捂住嘴唇，眼泪决堤，怎么止都止不住。我下意识捂住心口。青丘有至宝，一曰转生境，二曰玲珑心。我乃是青丘最后的血脉，是青丘崛起的希望，不能就这样坐以待毙。当天晚上，我要逃离，可刚刚出紫霄宫，便看到了他那张阴沉着的脸。他将我一把扔在了床上，我一脸防备看向他，他微微愣神，抓住我的裙带扯下。为什么还跟玄彻有牵扯？现在还要去找他是不是？我着急挡住春色的手，顿住，不可置信看着他。你也重生了对吗？灭迹，你重生之后为什么不爱我了？为什么？
灭迹闻言，松开了我残破的衣裙，眉眼低垂，不再看我。什么重生？我看你真是疯了，为了玄彻编造谎话引开话头。我盯着他通红的双眼，辩驳道。可是你从前分明很爱我啊。他低吼出声。闭嘴，我从未爱过你。他松了眉头，拂袖离去。可玲珑心释放出了无垠的法力，才帮我止住了那股痛意。从未爱过，那我到底算什么？他忽然顿住脚步，回眸看向我一眼，与初见那时一般，可再也回不去了。我回到床榻，裹着单薄的被褥蜷缩在床上，不知时间流逝。只听一声巨响，门被人大力踹开，云灵出现在了我眼前。他手中拿着一把精致匕首，还没有反应过来，他眼眸猛然睁大，竟将匕首插入了自己的心脏，一口鲜血从他嘴角流出，得意笑道：姐姐，你又败给我了。下一瞬，他痛呼出声，倒在地上的刹那，我看到了他身后一脸担忧的灭迹。灭迹闪身，接住了即将倒地的云灵。贱人，你竟然要杀了云儿！看到灭迹那张满是怒意的脸，我终于反应过来云灵这样做的缘由。我此时才惊觉云灵的狠毒可怖，我颤着身子后退。云灵，你竟然用自己的命来诬陷我！灭迹毫无征兆的狠狠一巴掌甩过来，将我打倒在地。我脑中恍惚不已，眼前更是模糊一片，口中腥甜，血顺着嘴角流下。你怎么这般恶毒？几次三番想要杀云儿。灭迹字字珠，既像是噬魂钉一般扎向我心口。云灵气若游丝，无力道：姐姐，我为何要用自己的性命去陷害你呢？既然你这么爱灭迹哥哥，那我退出便是。他转头又对着灭迹说道：灭迹哥哥，我死后你要好好对姐姐，忘了我吧。灭迹没再看他，反而转头看向我，眼中的狠厉不再掩饰。既然如此，你的心没了，用他的心补上便是。我的心，原来这便是最后一出戏。我苦笑着抚摸上心口，玲珑心还在释放法力，恢复我体内的暗伤。无尽的痛苦将我折磨。我看着缓缓走近的灭迹，心跌入了谷底。玲珑心像是意识到了什么，释放的法力更加强大，似是想在离开之前修复好我身上的伤疤。灭迹走到我面前，伸手放在我心口处。不要，灭迹，我求你了。我疯了一般向外跑去，可却被他用术法招了回来。他掐住我的脖颈，又手动穿了我的心口，蚀骨之感自心口传来，无边痛意将我层层包裹，心被人拉扯。玲珑心他不愿离去，可还是被生生扯出。霎时，我身上的妖力消失地无影无踪，他将我扔在地上，我只觉喉头心甜，五谷般趴在地上。我亲眼看着灭迹将我的玲珑心放入云灵心口，眼泪夺眶而出，跌落在地上的血迹上，与赤色血迹融为一体。了事了，我还是没能守住你。眼前越发模糊，晕死前，我看到灭迹向我跑来，满脸心疼的看着我。雪儿，你可以不用死了。我躺在床上，不知时间流逝，再睁开眼时，我抚摸上心口，没有感受到丝毫心跳声。灭迹坐在我床边，见我失神的样子，面露不忍，可很快被他的冷漠替代。我自嘲一笑，用脚狠狠踹向灭迹，他结结实实挨我一脚。滚出去，你给我滚，什么都没了。我歇斯底里哭喊着，不断抚摸心口，不敢相信自己真的成了一个没有心的人。休养几日后，便到了他们成婚的日子。紫霄宫中早已无人了，我赤脚走在地上，缓缓向着凌霄殿走去。听着从殿中传来的奏乐声，我脚步顿住，徐徐望去，灭迹正温柔地看着一脸幸福的云灵。他抬手掐诀，入目却看到了我，忽然动作一顿，一边是云灵，一边是我，他会如何抉择？他蹙眉掐诀，张口便是生死誓言。吾乃仙界天尊灭迹，请天地大道见证，
今日娶九尾狐云灵为妻，爱她永生，护她永世。若有违背，愿挨下749道蛮雷。我讥讽地看着灭迹虔诚发誓的模样，他曾经与我的誓言还犹在耳边。我乃灭迹，愿娶雪恋为妻，此时天地为证，日月可见，如有违背，便永失所爱。我苍白的脸上浮现出了一抹笑意，好一个永失所爱。我赤脚走在两人的红毯上，转身离去，缓缓走上冥海，伏在母亲的棺椁之上，闭眼一剑刺向心口，鲜血染红了母亲的棺椁，眼前越来越昏沉，直至遁入黑暗。此时正迫切等着云灵发誓的灭迹被身边神官打搅。殿下不好了，雪恋姑娘不见了，我们找遍了天宫，最终在冥海中只找到了雪恋姑娘的尸体。灭迹眸中似有水光闪烁，强忍着心中的情绪，声线颤抖道：来人，将这门口胡言乱语之人带下去，还敢肆意打搅本君的婚礼，我看他是不想活了。闻言，云灵一脸开心地拉住了灭迹的手，声音娇娇柔柔：灭迹哥哥，莫要跟他们置气，想来是雪恋姐姐让他们扰乱我们婚礼的，我们继续吧，不要误了吉时。灭迹脸上的忧郁之色消失，转而挂上了一副笑脸。月老在一旁催促道：云灵姑娘，快些立誓吧，这里就成了。云灵俏脸一红，娇羞着不敢去看灭迹的脸，这才错过了灭迹脸上的肃杀之色。他缓缓开口催促：云儿，大家都等着你呢。云灵转头看向众位仙家，这是他从前想都不敢想象的场面，现如今都是属于他这个青丘最高贵的九尾狐血脉的。只见他朱唇轻启：吾乃青丘后裔九尾血脉云灵，在此立誓，愿永远忠于灭迹，无二所想，若有违背，自愿挨下749道蛮雷。月老眼中寒光闪过，李成。云灵抬眸看向灭迹，却发觉对方眼中的情爱早已消失。灭迹像是在看死人一般看着他。就在此时，外面忽然风云变幻，黑云似深渊一般压上天宫，殿外雷声骇人，云灵吓得想要往灭迹身上贴，灭迹却突然抱着他的身躯向外走。云灵察觉出了灭迹的不对，赶忙想要逃离，可肩膀却被灭迹狠狠按住。仗了雪恋的身份，就要替他承受因果。云灵疯了一般挣扎，天上5根锁链从虚空之中伸下来，云灵不受控制般被一股力道拖在虚空，他彻底慌了，朝着灭迹怒吼：这是什么？灭迹，你到底做了什么？还不等他喊完，天上一道蛮雷直直劈了下来，灭迹甚至连眼皮都没抬，声音懒懒道：可笑你这脏心肝的狐狸竟敢妄想天妃之位，即使重活一世，你也还是这般没头脑。云灵被蛮雷劈地，竟硬生生少了一半的法力，他哭着看向灭迹：为什么？你不爱我吗？你将上辈子深爱的雪恋抛下，转而娶我，这都是演出来的吗？灭迹看向虚空之上的云灵：爱啊，自然爱你。云灵惊恐看着他，他算是明了了，灭迹越说爱他，蛮雷的力量就愈发强大。原来如此，你将他的东西都给我，他的精血，他的妖丹，他的玲珑心，只是为了让我替他去死罢了。灭迹索性不再演戏。对，你上一世以玄彻让我的血恋受了那么多磨难，现在我就要一点点收回来。话落，灭迹转身准备离去，云灵的声音再次从虚空传来：可他已经死了，你这一番功夫算是白费了。灭迹没再回应，用术法瞬间去了冥海。他找了一圈也没有找到我的尸体，这时才慌了。来人，雪恋的尸体。一旁的天兵立刻上来回道：回殿下，尸体刚刚还在这里，我们并未动。灭迹疯了一般在天宫中寻找。此时我已经踏上了青丘的国土，我看向身后的男子，不满道：你历劫完不返回天宫跟着我做什么？玄彻却是当作没听见一般，
自顾自道：我知道你想重建青丘，我可以帮你。我实在不想跟他掰扯，只想跟他斩断前世那段孽缘。我不想看到你，看到你我就厌烦，给我滚！我说完就跨进了青丘迷雾，不去管身后站在原处的玄彻。如我所料，他并没有跟着进来，而是站在了迷雾之外。算他识相，我回到了青丘祖地，我的先辈们便是埋葬在此，除了母亲，她是天宫之人。我看向身前无数幽冥离火，跪在地上请罪道：青丘历任先祖在上，后辈不孝，不仅弄丢了精血，还将2大法宝丢了，血炼无颜面，队列祖列宗。我跪伏在地上，看着离火们离我越来越近，似是在安抚我。一道娇媚声音响起，离火们纷纷远离我。一个美艳的女人就这样出现在了我面前，她上下打量我一番，撇了撇嘴：把自己搞成这番模样，休要在外面说是我九尾狐后代。她的出场让离火们都乖乖钻进了角落。我敢肯定，这位先祖一定就是混沌时期世间第一只九尾狐了。我还没反应过来，他用长剑抬起我的脸，再次开口道：不会还被人毒哑了吧？霎时，无边磅礴的妖力将我包围，我身后失去的8条尾巴竟然重新长了出来。一颗红色的妖丹出现在我的面前，比我之前更加强大。先祖摸了一把自己耳边的流苏，骄傲道：去吧，让世人知道我这只混沌大妖还没死，拿回你的玲珑心。我听从先祖的指令，出了祖地后，看着原本荒芜的青丘变得生机盎然，手握先祖长剑，虽然不知道心被什么法宝修复了，但我的玲珑心便还是我的，谁也夺不走。我抬脚直冲天宫而去，天宫中早已乱作一团，我将自己伪装为仙娥的模样，向着凌霄殿走去。一路上众仙家皆是一副忧愁模样，我不明所以，只能跟着人沉默走在路上。袁灵吊着一口气，他心口处的玲珑心猛然发烫，袁灵目光向着四周扫射而去，就这样与我对上了眼，他赶忙撇开了眼。灭迹看着他这副古怪神情，也向我这处看来。天上再次降下蛮雷，袁灵生无可恋，只想跟他鱼死网破。凭什么？凭什么他出生便是九尾狐，我却是一只毛色杂碎的小狐狸？他能得到爹的宠爱，我却只能看着他幸福，为何命运待我如此不公？灭迹看着垂死挣扎的袁灵，面无表情，更不想去跟他解释。原来这才是一直跟在我身后小狐狸的想法。袁灵再一次看向了我：姐姐，若是还有下辈子，我不愿再去争了。灭迹却说道：没有下辈子了。上一世我本想复活雪炼，没想到你们同处在结界之内，竟然全都重生了。可这一世我的雪炼只是假死，我不会再给你们下一次伤害雪炼的机会。更何况这次本就是我与雪炼的上神劫，但他会死，这就是你出现在这里的原因。你乖乖在这里赎罪吧。闻言，我诧异看着灭迹，我本以为那只是巧合，没想到竟是人为。月老说的没错，他爱惨了我，可属于我的劫，我会自己去闯，他没资格替我做决定。我霎时身上妖力大盛，往雷劫中心飞去。云灵诧异看着我，没想到我会上来，我一剑斩向劈来的蛮雷，将云灵护在身下，看着他红了的眼眶，道：本属于我自己的劫，何该我自己去闯？我将他用妖力轻轻推向天宫，转而调动全身神力对抗蛮雷。数千万年时间，不知怎么了，力上神劫的屈指可数。我想不透，可必须要想，只有这一种法子成就上神之位吗？我再次挥剑抵挡，在我支撑不住之际，竟发觉身后有人助我，转头看去，是灭迹。下一瞬，老祖声音在我脑海中响起：小雪儿，告诉你身边这位未来天君，让他立誓重新找一种法子，便能从此绝了蛮雷之劫。我下意识拉住了灭迹的手，喊道：快让你爷爷传位给你，在此立誓。还不等灭迹反应，台下天君开口，将天君之位传给了灭迹。
灭迹挡住一道蛮雷后，皱眉问我要立下什么誓言？我听后却犯了难。神仙们大多都是修炼成神后享受百姓香火，等等，享受百姓香火。我将想法告诉灭迹，他听闻眼眸顿时一亮，随后走上前，缓缓开口：大道在上，自今日起，吾仙界天君灭迹在此立道可天，废仙神雷劫之行，开万世功德之门。凡修行者欲正神位，须入凡尘。其一，救苍生于水火；其二，度冤魂于幽冥；其三，护正道于衰微；其四，积善功于梨树。待功德圆满，天心有感，自降神位。若违背此事，吾道崩殂，神可有堕。天上黑云瞬间散去，出现了一抹彩虹。这是天道很是满意的意思吗？我与灭迹从虚空飞了下来，天君笑得合不拢嘴。原来是这层意思，我只当是曾经的仙家们修炼偷懒，没想到是天道根本不认可这种飞升之法。灭迹一脸眷恋看着我，我当看不见。我看着只剩下一口气的元灵，上前将他打回了原形，抱在了怀中。告辞过后，不顾灭迹的挽留，回了青丘。路上，元灵一副欲言又止的模样，还是我先开了口，想说什么就说。元灵憋了半天，只憋出了一句话：我和灭迹没有圆房，我只是想争口气。我笑了，跟老祖解释去吧，我不想听。实际上，他已经知错了。我本想杀了他，可青丘正是缺狐狸的时候。元灵的声音变得颤抖无比。老祖，刚踩在青丘的地上，怀中的元灵已经不见了踪影。我明白，这是被老祖弄走了。我在狐狸洞中想如何能够重铸青丘荣光，耳边却是元灵的叫喊声。这样的日子日日都在持续，元灵每天都被折磨个半死，从以前的冷漠，到现在已经抱着我不松手了，嘴上喊着姐姐救我。这我可管不着，你自求多福吧。每次恶趣味的看着他被老祖折磨，我就忘却了一天的烦闷之事。这天，我和老祖正躺在凉亭之下的摇椅上纳凉，欣赏着眼前云林挂着10块扎马布。老祖忽然出声：你的小郎君来了，这个月第30次了吧？手中的琉璃杯差点被我捏碎，莫管，就让他自个等去吧。青丘外赶来的玄彻正巧与灭迹对上，两人皆是狠厉盯着对方，还没说2句话，就要打起来似的。终是玄彻讽刺道：堂堂天君不待在天宫，为何出现在这狐狸洞？灭迹轻蔑一笑：自是寻无天后。玄彻前世没有出手，是怕雪烈历劫会死，可现在不会了。她是吾的妻，你休要再妄想了。我玄彻也不是很差，即便你是天君又如何？那就来比比吧。我再也无法忍受让人在我地盘上撒野了，两位不如回天宫去打。灭迹看到我出现，立马上来就要站我身边，我后退几步与他错开，他眸中含泪看着我。雪烈，我利用云灵是为了让他代替你去死，你别生气好不好？我不是还给你备了假死药让你脱身吗？原谅我可好？我叹了口气，我现在不想考虑什么儿女私情，只想重铸青丘荣光，你们莫要再来烦我了。闻言，灭迹和玄彻竟同时开口：我可以帮你。我脸色瞬间冷了下来。玄彻，你别再来了。灭迹，你也是，虽然你是为我好，可你只是一味替我做决定，从未尊重过我。我不想要这样满是占有欲的爱，我要的是自由，我不想生活在谎言之中。说罢，我转身离去，最后还留下了一句：10万年之内，我不想看到你们，直到我彻底消失在两人面前，他们还不能回神。只是几万年之后，我偶然听隔壁那只爱吧唧的凤凰说，天君下凡历劫去了，老天君暂代天宫职务，可这与我无关了。哄骗着元灵和老祖为我处理青丘事务，我也彻底松下了精神，整日躺在摇椅上搓磨时光。趁着灭迹不在这段时间，我再一次踏上了天宫，来到了姻缘树下。月老乐呵呵看着我，又看向我的脚踝，摸着胡子高声道：我便知道天君即使没有了记忆，
也不会爱上其他女子的。我想起了月老曾经那句话，这份爱，哪怕跨越时间，为天道所不容，也始终存在。